到春寒，孩子咳嗽老不好，经姑小儿推拿有妙招。咳嗽是小儿肺系病症中的一种常见症候，如感冒、肺炎等疾病均可引起使呼吸道自我保护性的动作。本症候一年四季均可发生，有几冬、春季多见。清代叶天士临症指南一案云：咳为气逆嗽，唯有痰内伤外感之，因肾多却不离乎肺脏为患也。又景岳全书咳嗽篇为咳嗽之要指为二症。何为二症？一曰外感，一曰内伤而尽之矣。所以小儿咳嗽虽多涉及他脏，但以肺脏为主，由肺湿宣降所致，分外感、内伤两大类。小儿外感咳嗽多于内伤咳嗽。小儿肺脏娇嫩，为外不顾极易，感受外狭风寒或风热之邪，侵袭肺胃，发为风寒咳嗽。风热咳嗽，素问咳论云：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小儿平素体虚或外感咳嗽，日久不愈，耗伤正气，气损，即因发为气虚咳嗽。阴虚盗咳在治则上，应以扶正驱邪为主，整体治疗方法以消法为主，根据不同症型又可配以汗法、温法、清法、补法、下法等治法。临床表现根据咳嗽声音的清浊、痰量多少、痰的性质以及病程长短来判断外感、内伤及寒热虚实。一般外感咳嗽声大，气粗，痰液稠厚，病程短；内伤咳嗽声低，痰稀色白，病程久。具体临床表现如下：外感咳嗽，宜风寒咳嗽，冬春季多发咳嗽，频作咳痰稀白，鼻塞流清涕，咽痒声重或伴恶寒发热，无汗，头身疼痛，舌淡红，苔薄，白指温浮，红脉浮紧。二、风热咳嗽，有痰不易咳出，粘稠色黄。内伤咳嗽，一久咳气虚咳嗽，日久咳省，无力，痰白清晰，气短，懒言语，声低微，倦怠乏力，畏寒之冷冻，则汗出，面色苍白，舌质淡嫩，指纹色淡而细，脉气无力。二、阴虚燥咳嗽，日久干咳，无痰或少痰，痰黏难咳，口咽干燥，声音嘶哑，手足心热，或潮热盗汗，舌红少苔，或花苞，指纹子脉细数。三、痰湿咳嗽，痰多色白清晰，咳声重浊困倦乏力，胸闷纳呆，舌淡胖苔白腻，指纹质脉滑。四、痰热咳嗽，发热后咳嗽，咳声深沉，咳嗽痰多，痰黄质稠，或伴发热，口渴烦躁不安，面红，大便干燥小，变黄少，舌红苔黄腻，指纹青紫脉滑数。核心操作治疗清肺经、顺运内八卦。外感咳嗽，宜风寒咳嗽治法，疏风散寒宣肺止咳处方，清肺经以泻为主。顺运内八卦，揉外劳宫、推坎宫、揉太阳、揉风池、推揉山种、推揉肺俞。二、风热咳嗽治法，疏风解热宣肺止咳处方，清肺经以泻为主。顺运内八卦，清天河水、推坎宫、揉太阳、揉风池、推揉山种、推揉肺俞。内伤咳嗽，一、久咳气虚治法，健脾补肺、益气化痰处方，清肺经以补为主，补皮肤。顺运内八卦，揉丹田、推揉山种、推揉肺俞。二、阴虚燥咳治法，养阴润肺兼清余热处方，清肺经以补为主，补肾水、补脾土。揉二人上马。顺运内八卦，清天河水、推揉山中、推揉肺俞。三、痰湿咳嗽治法，燥湿化痰止咳处方，清肺经以泻为主，补脾土。顺运内八卦，揉五指节、推揉山中、推揉肺俞。四、痰热咳嗽治法，清肺化痰止咳处方，清肺经以泻为主，泻大肠、揉掌小横纹。顺运内八卦，清天河水、揉乳根乳棚、推揉山中、推揉肺俞。注意分析保命歌或咳嗽云治嗽大法，以肺脉为主，更参以所见之症治之。咳嗽的并未在肺，因而核心操作选择清肺经调理肺脏。临床上根据病情虚实清肺经，在操作上有所侧重。
以达到清泻肺热或补益肺气的功效。又云治咳之法，当以顺气为先下，谈次之故，核心操作选择顺运内八卦内。八卦为筋骨小而推拿的消法核心特定穴，具有理气宽胸化痰的功效。叶天士在《临症指南一案咳嗽》中指出，若因于风者，心平解之；因于寒者，心温散之；若因于火者，即温热之邪。亦以干寒为主，心者散，也故小而外感咳嗽者，治宜疏散风邪，宣降肺气，清肺经。应以泻为主，风寒咳嗽者，以泻肺经、揉外劳宫、推坎宫、揉太阳、揉风池为均揉外劳宫为温法代表手法，与推坎宫、揉太阳、揉风池合用，可起到疏风解表散寒的作用。配合顺运内八卦，推揉肺与以宣肺化痰止咳，推揉山中则有助于宽胸理气。风热咳嗽者，治以疏风解热、宣肺止咳，故与治疗风寒咳嗽的区别在于去揉外劳宫加清天河水，以清热生津，解表小而虚咳。当虚则补之，治以补益肺气，敛肺止咳，清肺津，以补为主，保命隔或咳嗽。所载咳久成劳肺，为元气之主，也久咳不止者，以补脾为主，乃虚则补其膜也。故久咳气虚者，应健脾补肺，益气化痰，补体土，揉丹田胃君，旨在培土生金，补益脾肺之气，健脾。以燥湿化痰，揉丹田可调和腹部气血，使小而精气的输正气的腹配合运内八卦，推揉山中，推揉肺与以宣肺化痰止咳。阴虚咳嗽者，治以养阴润肺，兼清余热，清肺经，补肾水。揉二人上马，推揉肺与为君四者，合用金水相生，养阴润肺。天河水为清热之核心特定穴，清天河水与揉二人上马配合施用，可清热润燥。推揉山中，顺运内八卦，以宣肃肺气左，以补脾土益气培中，调和气血痰湿咳嗽者治，以燥湿化痰止咳，故以清肺经。顺运内八卦，揉五指节，推揉山中，推揉肺与为君，以宣肺化痰止咳，配合补脾土健脾化湿，燥湿化痰。若痰湿日久，郁而化热，痰热犯肺，治疗上应清肺化痰止咳，清肺经，揉乳根乳旁，揉掌小横纹。顺运内八卦为君，以宽胸理气，止咳化痰，其中揉乳根乳旁，揉掌小横纹。推揉山中，推揉肺俞，有助于通肺气，止咳喘，化痰湿。清天河水与泻大肠，分别为清法与下法的核心特定操作，两者配合施用，可引热下行，给热邪以出路。